大家好，今天跟大家聊一个特别有趣的话题啊！我在663期的时候呢，跟大家聊了一下美国的这个经济学家，保罗·克鲁格曼呢，在《纽约时报》上黑中国的一篇文章，是吧？实际上这篇文章体现呢，倒不是他多看衰中国的经济，而是呢，他在想方设法的为他后边继续黑你的经济啊铺前路，是吧？指方向。那自然而然呢，可以期待他的这帮徒子徒孙呢，就是给他沿着他指出这个方向，就闻着味儿就开始了，是吧？果不其然呢，法国《世界报》呢有一篇专栏作家，在隔了几天之后呢，就顺着这个思路开始黑你了。但是呢，不同的国家、不同的经济学家，他的这个本根的立场是不一样的。这就是为什么我说中国的经济学家要有自己的立场的原因。你看看国外的经济学家，他自己不同的，都虽然是一个学派的，是吧？讲的话都差不多的，但是这个底层的立场不一样。美国有美国的立场，欧洲有欧洲的立场，法国有法国的立场。现在中国的经济学家为什么总是站美国的立场？这个我不是很理解哈。但是，从法国这篇文章，法国经济学家写的这篇文章看呢，实际上看的更多的不是说你中国的经济未来多么糟糕多么糟糕，而是呢，在未来的这个世界竞争中啊，中国对法国、对欧洲的这个工业的压迫啊，多么强大多么强大，更多的是担忧。担忧的是自己的处境未来怎么办，而不是担忧你的经济会怎么样，是吧？这个思路呢，一看基本上就能证实啊，咱们之前在663期的解读啊是准确的。因为我在663期的时候跟大家分析，我说保罗·克鲁格曼指出来说，中国的这个投资占 GDP 的这个占比过重，其实这个呢是一个春秋笔法。最关键的，你不是要机械死板的看，是吧？这个投资是不是占 GDP 的比例过高，而是呢，你要看这些钱投到哪些方向去了。如果他投到的是那些呢已经饱和了的这个领域里边，那你这个投资占比那么高，当然是坏事，对吧？因为相当于是无效的配置嘛，把这个社会的资源配置到了无效的方向上去，那这个社会自然而然就会受到低效的拖累。那大家都赚不到钱，还要承担额外的这个负债，这个现象跟美国现在出现的这个经济现象就很相似。你看美国举了那么高的债务，大家都在问这个钱去哪儿了，对吧？每年2-3万亿的这个美债增加量，是吧？你背负了这么高的债务，那社会并没有变得更富裕啊。原因在哪儿呢？就是因为它路径依赖了以后，它额外举出这些债，都变成了6000块钱的一个美军用的茶杯，是吧？大几千块钱的一个马桶圈，是吧？大几千块钱的一套家具，看起来这个价格非常非常的高昂，实际上呢，它产生的效益啊非常非常的低，是吧？都变成这样的东西了。但是呢，中国投资的话完全不是这么回事。中国投资投的都是咱们之前的时候没有涉足的，或者说想要占据市场的，但是没有占据的市场。那作为正常的经济学家而言的话，这么一言假的逻辑当然能看出来了。所以呢，他们要跟你玩一个障眼法，就说呢，你投的这些东西啊，都是在产能过剩的领域啊反复的投资。那咱们今天呢，就顺着法国的经济学家这篇捧这个美国经济学家臭脚的文章呢，跟大家分析分析是不是他说的这么回事，好吧？这篇文章的标题呢叫做《中国加速工业投资，全球宏观经济平衡的重大风险》。中国加速工业投资引发了西方经济界人士的担忧。法国《世界报》评论员斯蒂芬·劳尔周一在其专栏中写道：“中国加速工业投资呢是全球宏观经济平衡的重大风险。”他表示，由于中国未能转向更注重国内消费的经济模式，也就是发钱，是吧？这就是为什么一直以来，是吧？不管是美国的经济学家建议你，还是法国的经济学家建议你，或者中国自己国内的经济学家建议你，都是要赶紧发钱。但是呢，实际上呢，你发钱就正好中了他的道了，是吧？他所谓的什么更注重国内消费的经济模式，就是他不管你的这个经济结构，不管你到底能不能挣到钱，反正把福利先搞起来再说。北京呢，将赌注压在了制造业产品的出口上，生产过剩危机可能会导致国际紧张局势的加剧，这个就是很明白了，是吧？什么叫生产过剩危机可能会导致国际紧张局势的加剧啊？你这边生产过剩了以后，自然而然就会降价。降价了以后呢，就会侵蚀别人其他工业国的这个产品的生产空间、生存空间、利润空间。那利润空间被侵蚀了以后呢，他们自己的生活就过得不好了，对吧？说白了就是这个担忧。他在文章中呢，具体的写到说呢，
最近几天，人们关注的焦点是中国经济增长的放缓。为了弥补这一经济下滑呢，中国正在增加工业投资，以前所未有的方式增加中国的出口产品库，尤其是电动汽车。这个其实之前的时候，咱们在每个月的时候分析中国的进出口数据的时候，就已经分析得很清楚了。包括在分析高频数据，中国的这个 PMI 指数的时候，是吧？这几个非常明确的亮眼的方向。包括之前的时候，我记得年初的时候吧，讲中国的 GDP 增长的时候，还有很多小伙伴提出不同的意见，说那是假数据，是吧？当时我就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海关的进出口数据这做不了假的，因为你这边出口，别人那边要进口，是吧？这两边是对着账的，他没有必要去给你掩饰这些东西。斯蒂芬·劳尔写到呢，这一战略是中国20年来高速发展战略的延续，但是现在加速这一战略呢，则对全球的宏观经济平衡构成了重大风险，尤其是生产过剩危机可能导致贸易紧张局势的加剧。在中国经济放缓和通货紧缩的背景下呢，中国的统计数据令人惊讶，一年内冶金、电动汽车和电气设备的投资呢，呈2位数的增长。中国这个世界工厂呢，仍在全速的运转。中国的野心是拥有完整的供应链，尖端技术和自给自足，同时在脱碳领域成为核心的参与者，是吧？作为法国人，他看全世界的经济，实际上看的是非常非常清晰的。中国在加大这几个领域，冶金、电动汽车和这个电气设备的投资，这些领域的这个投资，实际上呢，就是在侵蚀他们这些已经是先发的、发达的工业体他们的这个利润空间。等中国把这些利润吃下来以后，法国如何自处啊？这就是他后边说的，是吧？整个的这些事情会成为他认为自己的经济担忧的原因。在美国，保罗·克鲁格曼的这个角度上说的是什么呢？中国在这些领域的投资会因为低效导致失败。在法国人看来呢，这些投资会导致呢中国在工业品的市场份额上增加，因为你投资了以后产出就会增加嘛，产出增加有一规模效应，由于产出的压力，自然而然你的这个产出品的最终售价会降低嘛，那这个连锁反应的话，就会把这同等的竞争品的价格打下来，价格打下来以后，大家利润都下降的情况下，中国因为是新增的这块蛋糕，所以说的话感觉不是那么的明显。但是对于法国啊这些成熟的工业国而言的话，那是他在他现有的蛋糕上狠狠的割掉一块利润，那自然而然他就是有切肤之痛了嘛。所以我就说嘛，不同的经济学家其实啊站的立场是不一样的。如果你自己一开始的时候不把自己的立场摆在自己国家的这个角度上来说的话，你做的一切的经济分析都没有任何的意义，对吧？紧接着呢，这篇文章提供了很详实的数据，说明中国在这个产业升级这块的投资，它的效能如何哈。在1月份的这个达沃斯论坛上面呢，彭博社援引美国智库马可波罗的联合创始人达米安马的话说呢，中国希望成为亚马逊，就像什么都销售的美国经销商亚马逊一样呢，中国希望成为什么都制造的国家。这个我觉得一点都不奇怪，咱们也反复的在不同的场合，官方的、半官方的、民间的都在说，是吧？中国的这个优势是全产业链的优势，而且呢，不仅仅是全产业链。就是全只是一步，是吧？只是第一步，后边的话还要由大而全，然后从大而全呢，从这个规模的品类的多变成规模的大，由规模的大呢提升这个效率的提升，这样呢最后产出的产出品呢，它的这个成本是最低的，最后的结果呢是让整个世界呢所有的工业品竞争啊，跟中国就没有办法横向的比较。其实现在有一个最有趣的例子，也是前几天被热炒的。中国的三蹦子，电动三蹦子在美国热销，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切入点啊。咱们先不说这个文章的内容，咱们先说说这个三蹦子的事儿。我觉得呢，你观察这个三蹦子在美国的热销啊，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启发。过去的时候呢，在各种的经济学的研究的文献里边，各种经济学的这种分析里边，都说美国的社会在80年代，上个世纪80年代、90年代是橄榄型社会。对吧？它中间那个中产阶级很庞大，两头的话都比较少。但是现在呢，美国的因为它自己内部的这个去工业化，已经变成了一个非常经典的这种三角形的社会了，金字塔社会，而且它的这个塔基正在慢慢的扩大。在这种趋势之下的话，实际上过去对于美国这个市场的主导权的这个控制遥控器啊，是掌握在逐渐减少的中产手里的，他们的声音是被倾听的最多的。反而呢，越来越庞大的塔的基座这块的这个需求啊，是被整个美国的消费市场之前的时候所忽略的。你从这个角度去看，
中国的三蹦子在美国的这个社会里面得到了很多很多的这个响应，非常多的这种夸张的喜爱，就能容易理解了。过去的时候呢，美国给你提供的整个的产品的名录，不管是你到超市里面去选的东西，还是在电视上面、媒体上面各方面拿到的这些广告，针对的都是日渐萎缩的中产阶级的。真正那些慢慢庞大起来的底层，或者说呢，从中产落到底层的这部分人呢，第一，他们不自知，不认为自己已经不再是中产了，但实际上他们的消费能力已经不再是那个辉煌年代的美国人的消费能力了，这是客观事实，对吧？其次呢，他们没有对应的一些推荐给他们的好用的东西，所以他们的需求是处于一个不满足的状态的。现在呢，机缘巧合之下，中国的这个电动车三蹦子，实际上你说这一个电动车三蹦子运到美国去卖的话，按照人民币来算的话，也得个2-3万块钱吧，最少。这个水平的这个东西的话，按照中国的物价来说的话，一点都不便宜，对吧？但是呢，你要看这个三蹦子在美国那个社会里边，他完成同样的工作，他需要买什么？他需要买皮卡。那皮卡一个个动辄的话都是3-5万美刀，是吧？你看前段时间那个马斯克推的这个 Cybertruck 不是也挺贵的吧？最起码的话，按照人民币算的话，也是20-30万的吧？按照这种标准来说的话，那这个小的这个电动三蹦子是不是便宜极了？除了外观上面跟那个 Cybertruck 不能够相提并论以外，功能实现上面的话，甚至有可能比 Cybertruck 还方便，因为它后边这个翻斗它可以竖起来嘛，对不对？从这个角度上来说的话，那就是典型的花小钱办大事啊。那对于广大的美国的这帮的消费者而言的话，那就是真正的重视他们的需求的，迎合他们的这个消费降级的这个现实的这个解决痛点的关键品啊，对吧？这个市场是之前大家都忽略掉的。所以呢，你按照这个美国的经济学家给你讲的这个神话故事说，全世界的需求都已经饱和了，包括丰田的这个CEO 出来不是给你讲吗？说电动车它在市场的占有率只有30%，那是扯的。那你是现在以你自己脑海中对世界的理解，然后固步自封，那个刻舟求剑的认为这个世界不变化占30%，问题世界在变化呀。你说随着中国的这个电动车但是这个电动三蹦子到了美国去，大家用的觉得好用，那这个需求是不是会一下子起来？一下子起来了以后，这些电动三蹦子是不是会客观的提升美国社会基层社会的这个资源流动的效率？增加他们资源流动的效率，是不是就会增加他们的财富积累？你不管这个社会在他们身上插了多少的管子，源源不断的吸他们的血，但是他们产出多了，这是客观的事实吧？产出多了以后的话，他们是不是就可以诞生一个更好的上层的这种需求？那是不是就相当于是把蛋糕做大了？这是一个思路，对不对？同样的思路呢，你这个电动三蹦子卖到非洲去，过去的时候非洲人没有这些东西，他只能通过人力或者呢烧油，他获得的这成本很高。现在你用很低的成本让他们用上这些东西，提高了他们的生活的效率，他们是不是在生活中就可以多赚钱？多赚的钱了以后，假以时日，有了一定的积累了以后，是不是就有提升这个三蹦子品质的这种客观的需求？过去的话，买个三蹦子，有钱了以后呢，就换小皮卡，是吧？小皮卡了以后换大皮卡，是吧？一步一步升级，这个市场是不是就被你开发出来了？围绕着它的日常的衣食住行的这个需求，是不是相应的匹配的这些东西都被建立起来了？这就是慢慢的中国通过自己的廉价的工业品，提升了当地的这个社会的运转效率了以后带出来的，让他们的这个消费升级嘛。这些事情的话，都是你功在当代，利在千秋的。后边的话可以源源不断的让这个市场蓬勃的发展的。那这个蛋糕可以做得多大，其实完全取决于你的想象力，对吧？从这个思路上来说的话，你再看到现在中国在加大的投资，就是他这个文章里面提到的这几个领域，是吧？电动车的领域啊，然后这种机电的领域啊，然后工业开发的这些领域啊，实际上是非常明智的，对吧？趁着整个的这个需求还没有真正旺盛起来的时候呢，提前把产能布置下去，这个相当于是这个逆周期调节啊，是在你用最低的代价去配置最高效的这个产能，等着这个产能需求的量到的那个程度时候的，你已经准备好了，那自然而然你就可以让整个的成本呢降得非常的低。关于这个思路的话，还有另外一个例证，其实是非常简单的，就拿印度说的话就一目了然了。过去印度穷的时候，你去把这个地征了，把这个路修了，是把这个铁路铺了，这个成本是最低的，对吧？
等着印度人稍稍有点钱了以后，你再去做这个事儿的话，就是事倍功半，甚至10倍的事情啊，只能做一半的，10倍的价格只能做一半的事儿，对吧？这就是跨周期调节的重要。你只要能够看准这个周期发展的规律，提前做布置的话，你会用极低的成本去把整个的这个规划做好。做好了规划以后，顺着这个规划发展起来的话，你整个社会运行的这个效率的话，会比没有做规划，说见招拆招、按部就班走的效率啊，要高好几倍。实际上，从这个角度上，你来解释中国的工业品，它的价格为什么卖的就比你法国人生产的便宜，就比你印度人生产的便宜，是不是就有了个新的思路？这个跟你这个社会劳动力的这个价格，平均劳动力的价格廉价有关系吗？没有关系的。所以很多小伙伴呢喜欢用这种人口的焦虑啊，告诉你，哎，过去咱们成功的秘诀是廉价的劳动力，现在呢随着人口老龄化，廉价劳动力没有了，咱们的发展的动力就没有了，这是错误的。咱们主要的这个特长啊，是在于有为政府对跨周期调节的运用。很多时候呢，咱们在这个生产资料最便宜的时候呢，进行一个大规模的、有规划的、长远的规划配置。这样的话，最后的结果在这些生产的这种产品上面反映出来，它这个物料成本的话，它就显著的比其他的竞争对手要低得多。而且在这个低得多的基础上，咱们还可以保证丰厚的利润。这个的话才是无往不利的利器，对吧？最简单的话就是能源嘛，所以你可以看到围绕着能源的配置，现在还在做。围绕着新能源的配置，这篇文章里面提到了吧，对吧？脱碳这些事儿是干嘛呢？也是在脱碳这件事情啊，方兴未艾的时候，赶紧它这个成本最低的时候，赶紧大规模的做这种预先的这种先导的配置，等着到时候真正脱碳变成了一个硬指标。这个硬指标如果是由中国是吧引领的话，那到时候你再去把自己的工业转型向脱碳这边靠的话，你付出的成本是现在的10倍、100倍，要得到的效果是一样的。你说最后你的产出品比别人的这个产出品要高好多倍，最后的结果在市场上没有竞争力，你怪谁去？所以你把这些规律看清楚了以后，看懂了什么叫逆周期调节，什么叫跨周期调节了以后的话，关于人口的焦虑实际上都可以减少很多，是吧？你说人口的结构变化，它对这个社会有没有影响？肯定有影响。但是这个人口结构的变化会不会对社会的生产能力造成这种致命的冲击？不会的。对吧？见招拆招就行了。所以呢，这个额外插出去说了一点。咱们再说回来哈，这篇文章的话写的还是挺有意思的。鉴于中国目前的经济结构呢，未来10年中国在全球制造业中占比的增长速度将是其 GDP 在全球占比增速的2倍，是其消费在全球占比增速的3到4倍。这句话说的，我认为是一个拍脑袋说的话，因为它经不起推敲。如果真的像他这样说的，就是他说这个话是认真的话，那这个事儿细思极恐啊！你想想看呢？中国这个 GDP 在全球占比增速的2倍，那一年下来的话，如果按照美元计价的 GDP 的话，其实这2年的话，中国因为汇率的波动啊，这个增速是降的，是吧？那按照它这个制造业投资占比增加这个客观事实来说的话，它肯定不是按照这个美元计价的 GDP 比例变的。那它用什么样的计价的这个 GDP 比例比较合适呢？我认为更有可能是用的这个平价购买力的 GDP 的比例。那中国平价购买力的这 GDP 变化呢，一年在全世界的这个占比啊，还是比较稳定的，是吧？3%到5%啊，0.3%到0.5%占比的增加。那按照这个2倍来说的话，就是0.6%到1%，对吧？那10年的话就是6%到10%。那这个比例的话，在全世界的制造业中的占比，那还是很喜人的。如果真的能保持这样的这个占比的话，你10年以后的话，那中国的工业能力独步天下呀，这一点都不夸张的。而且你可以看得到的是吧？中国现在不仅仅是就是在做这个量上面的变化，这质也有明显的变化了。这才是中国电动车出海第1年就已经有仰望 U8 这样的高端的产品了，还有云辇系统，是吧？还有这个华为的那个问界这些车，那一个个的话都是豪车啊，对吧？高的有拿得出手的，高精尖的东西有这些，是吧？那再更高的什么这个航空工业的有大飞机 C919 嘛，对吧？有这个大轮船。然后呢，有航天飞机啊，没有航天飞机，有火箭，是吧？这些东西那都是就是工业的这个皇冠明珠。那低的呢，有这个电动三蹦子，是吧？这种民用品、民品，然后有大疆的无人机，这些事情啊，综合起来看，然后未来的话，在这个比例之上啊，在全世界的这个占比再增加10%左右的这个制造业占比，你想想看，那个时候中国的这个工业能力有多吓人？所以我认为呢。他写这句话可能不是那么的，就是
仔细的想过哈。但是如果按照这个比例来算的话，真的这个前景太恐怖了。如果我是法国人，那我看到这个前景也说不得要拿个篇文章好好的黑一黑你，是吧？要不然的话，我这小心肝砰砰的跳，根本就压制不下来，是吧？紧接着他又说，在2000年代呢，由于中国的 GDP 规模还不是很大，所以呢，这种贸易的失衡呢还可以忍受。但如今呢，失衡成了极其严重的问题。他为什么说这个话呢？是因为现在的这个中国的这个 GDP 制成品的顺差已经占到了世界 GDP 的2%。这个2%是非常非常夸张的，因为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你中国不停的在挣全世界的钱，而且挣的这个钱是源源不断的增长的。这个2%这个比例，只有美国在二战结束时达到过这样的水平。二战结束时是什么概念呢？就是美国的工业品独步天下，因为欧洲作为他的竞争对手被打得一滩烂泥嘛。对吧？然后他在跟苏联这边划分势力范围的情况下，正在源源不断的输出自己的这个过剩的产能。在这种情况下，他一年这个工业制成品的顺差呢，才能占到世界的 GDP 的2%。现在中国呢就可以完成这样，而且啊，创造这些顺差的产品是电动车、电池和这个太阳能板，对吧？在这种面向未来的产品的话，你可以预见到的，这个顺差会源源不断的继续扩大这个规模的，这是一方面，对吧？这还没有提这个成熟芯片、成熟制成的芯片国产化正在就稳步的进行中，对吧？那随着这个大规模的中国的这个国产化的芯片出来了以后，首先一个，之前的时候每年5000亿美元的这个采购是不是就少了？对吧？另外一个呢，咱们制成了以后，咱们往出去卖。然后过去的时候是考虑到我用这个芯片用多了以后，我很多产品的利润就交给你美国去了，相当于是我产的越多，我亏的越多，我很多的利润就被你美国抽血抽走了，不划算。当我们自己有了这个成熟芯片的设计能力、制造能力、生产能力了以后，大规模上量了以后的话，那能装芯片的地方咱们装，是吧？可用可不用的地方咱们也用，那这个芯片的这个需求量会就是上好几个台阶的。随着这个方式的话，由量变引起的质变，整个的社会形态的变化，这真的是无法想象的，对吧？你看着现在这个鸿蒙的系统 Next 的也出来了，这些互相之间配合的还是能够看得出来，是吧？背后的话是有一个非常稳定的大的这个布局在缓步的进行中的。你有了这个判断了以后的话，应该对未来充满了信心。所以呢，很多时候呢，这些文章看起来写出来是要黑你经济的，但是你只要打开的方式正确，能够读得懂它字里行间真正表达的数据的话，实际上应该对未来充满信心。为啥这些东西要黑你呢？因为它要给你制造焦虑，制造了焦虑以后呢，你才能疾病乱投医，做错误的选择，它才有利可图。那你要防止它在这些事情上对你进行渔利的话，最好的办法就是擦亮眼睛，是吧？分辨清楚未来发展的方向。这个呢，我觉得的话才是真正需要的，在这个新的时代真正需要具备的能力，好吧？今天节目到这里，感谢大家订阅、分享、开小铃铛。如果你有何高见的，欢迎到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